这里是衡阳市的永兴家居广场。这些别墅呢，据当地人说是2009年开始建的，到现在呢已经是4年的时间。但是这些别墅，这些涉嫌这个违建的违规建设的别墅呢，至今还没有做任何的拆除。而最新的新闻说呢，这些别墅已经被这个官方默许可以不予拆除，但是呢不能进行销售。我们看这个别墅里呢，有工人在给这个草地来浇水，别墅都装有空调，别墅的设计呢也非常的洋气。现在大部分别墅呢还在做一些装修和这个设施的完善之中，只有少部分别墅呢已经有人住进去了。